好，这是奶黄包。今天呢是一只宝贝们和奶黄包都非常期待的圣诞合集视频哦，有一些盲盒、散盒的分享，还有整套盲盒的开箱哦。但是呢，还是让我们从奶黄包之前有提到过的这个泡玛特2020年出的一个海外限定的圣诞福袋吧。这个福袋呢，之前奶黄包有提到过，是价值49美金的，里面呢会包括4个随机盲盒。泡玛特是说呢，这4个里面会有至少1个是圣诞系列的。除此之外呢，还会得到圣诞贺卡和圣诞礼盒。之后呢 ，VV 开的这个手机支架、蒂莫非常大的一个装饰粘贴，还有猫里的这个旅行必言书，这3个中还会得到其中1个。然后这个呢，其实我已经没有忍住，已经拆开过了。当时我打开看到是这4个系列的时候，说实话真的是觉得有点坑啊。刚刚提到至少1个圣诞系列，没错，就是得到这个蜜语娃娃的圣诞系列。其实它这次的礼盒包装我还挺喜欢的，但是如果是期待蒂莫圣诞的宝贝可能要失望了。剩下这3个勉勉强强 IP 没有重复吧。咱们先从这个猫里西游看一下吧，这只还挺轻的，看一下，不错哎，抽到猪八戒，这只我没有重复哦，这只还不错哦，小猪鼻子蛮可爱的。再来看看这只花之精灵系列，这只也感觉很轻，不是啥好东西的样子，来看看吧。蒲公英哎，这只其实我不讨厌嘛，我觉得它挺可爱，但是我重复了。再来看我们的小柯基漂流记吧，这个系列都行，别重复。哎，抽到是这只在路上，这只小柯基的这个行李箱做的很精致哎，而且它的小屁股看到了吗？是个小爱心，嘴里呢还叼了一个护照。这个系列总体来说都蛮可爱的。最后呢，就是到了我们这个蜜语娃娃系列，这是我们今天拆的第1个圣诞系列盲盒哦。然后这个系列我特别喜欢这个圣诞树，小雪人我也很喜欢，封面款也很可爱呢。来看看吧，这只友善精灵，哇，不是很喜欢哎。但是据奶黄包所知呢，很多海外的这个泡玛特粉丝呢都非常喜欢蜜语娃娃，非常喜欢。然后接着这个福袋呢，就是有这样子一张2020年的蒂莫圣诞的贺卡，然后3个礼物中，奶黄包是得到这个超级大的这个粘贴，就是那种装饰物可以贴在玻璃上的那种。最后呢，就是我们这个2020圣诞礼物盒了，这个礼物盒里边还有一个魔上的明信片耶，整个礼盒呢是可以这样子打开的，整体就是这样子了。我觉得泡玛特出的这种礼盒装的都是非常适合收纳的。这个礼盒我怎么感觉是这个福袋里面唯一一个比较实用的呀？有些宝贝可能已经注意到了，我们今天有一些老面孔哟，不仅是这些散盒，更是在奶黄包的手上呢。奶黄包今天定制的这套圣诞甲片呢，是在网上原本看到这幅甲片图片，但是并不知道它的出处，所以奶黄包就把这个图片呢交给了之前奶黄包有订购过甲片的这个美甲师，所以奶黄包把这个图片贴出来呢，有喜欢的宝贝也可以去线上或线下去找自己新来的美甲师去定做。然后因为呢这个原本的这个图片上呢是小雪人还有这个礼物精灵，但是奶黄包没有小雪人隐藏，所以说就去拜托我的这个美甲师，就把小雪人的雕花呢改成了晚雪。那奶黄包今天要分享第1只2019蒂莫圣诞呢，就是我们的晚雪喽。当当当！天呐，这只晚雪太乖了吧！它2个小配饰也超可爱的，是这个小木桶还有小铲子，整只色调特别的柔和，我特别喜欢。那第2只呢？当当当！闭着眼睛的小蒂莫，胸前大大的蝴蝶结，这只礼物精灵真的也是超级的乖，非常的喜欢了。剩下2只呢也是这个系列里我非常喜欢的，第1只呢是这样子头上都是珠光色，表情非常坚定的雪国，还有1只呢是我觉得非常小可怜样子，特别乖特别圣诞的一只圣诞树。这2只呢也是奶黄包2019圣诞系列里面非常爱的款式哟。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散抽3只圣诞系列小盲盒吧。第1只呢是我们非常熟悉的 SA 系列，这个系列奶黄包非常喜欢这只抱着肉笔的，这只抱着水晶球的我也非常喜欢。来看看会是谁？当当当！哎，是这一只抱着圣诞袜的，虽然这一只我没有很喜欢吧，但是拥有1只也不错哦。米尔 Mickey 系列呢，我感觉好像只要不要抽到这一只我都可以呢。来看一下，哎，不错哟，抽到我们封面款圣诞老人 Mickey。哇哦，这只食物好乖哟，而且它帽子和这个衣服的部分都是植绒哦，帽子这边小细节也很不错呢。Mickey 的小猫爪子也是超级的萌，封面这个镭射设计超酷的。咱们再来看下这第2只吧，能不能凑成一对儿？哦，第2只也是 Mickey， 也是这个礼物盒 Mickey。这只呢还有这样子一个礼物盒的小配饰呢。Mickey 就好乖啊，是这样子趴在礼物盒里面的，而且它背后还有个小惊喜哦，是一只超可爱的小兔子。虽然是 Key 免了 Mickey 的圣诞，但是我抽到2只 Mickey， 但是它们真的很可爱，奶黄包很喜欢这个系列。这边呢还有一个以明信片形式出现的碧琪圣诞系列，这个系列奶黄包没有抢到，但是希望之后可以拥有呀。那咱们今天先来看2套2020圣诞系列呢，是这个蒂莫还有拉布布的。来看这套拉布布吧，因为这套是奶黄包收的确认款哟，因为没有抢到。这一套呢我还特别喜欢它这个外包装呢，可以拼成这样子一个姜饼屋，真的是创意十足了。这一套这个里面的小盒包装的奶黄包也觉得非常有质感哟，这样子绿金的设计真的特别高级。而这个系列呢总共基础款只有6款，很多只都是奶黄包喜欢的绿布布。那咱们现在就来看看它们的实物吧。一只拆开呢是这个圣诞花环，这只实物真是惊艳到我，因为它这个花环真的巨大，可以跟刚刚这只光屁股小孩对比一下，侧面真的是大出了好多，拿在手里也超级有质感，太赞了吧！花环上很多小铃铛，大大的蝴蝶结，我真是太喜欢了。这一套呢应该都是会配一个这样子金色的挂绳，可以把每只拉布布都挂在圣诞树上装饰呢。哇哦，第1只完全没有让我失望，我们继续来看吧。当当当！天呐，这只圣诞鹿也好可爱哟！我真的太喜欢拉布布这种星星眼了，而且看看它的鹿角上面挂了很多这种珠光色的彩球哟。第2只呢就是这个系列里唯一的坐姿圣诞鹿喽。第3只圣诞袜的配饰呢是一只超级大的雪花，而且你看拉布布多可爱，小手搭在这边，而且我真的很喜欢它这个绿色耶，是圣诞节必不可少的一个元素，圣诞袜没错喽。那第4只呢就是我们这样子一个趴姿的圣诞老人喽，它被压扁的小肚皮好可爱哟，鞋子还是这样子漆面的呢，不知道这绿色袋子里有没有我的礼物呢？这就是一只非常可爱星星眼拉布布圣诞老人，安跟讲，第5只太可爱了吧，是我们小麻子脸耶！哇，这只太符合拉布布在我心中的形象，就是这样子调皮捣蛋，特别可爱。第5只就是我们的圣诞精灵了，我的妈呀，是最后一只，这个太金了吧，这个真的是金到发光，宝宝们有看到吗？它的小
一只非常可爱金贵的圣诞樱桃。那这是全部的基础款6只喽。那咱们赶紧来体验这个端盒许愿隐藏的快乐吧。当时其实没有买礼盒款的，是因为想要抽这个普通盒对应的这个马卡柴的这个大娃，但是非洲人奶黄猫还是没有抽中。那咱们这盒就疯狂许愿隐藏吧。这系列我超级喜欢这个大隐藏生日贺卡的，因为我觉得它设计创意特别棒。基础款来说呢，我觉得所有的第一排，然后这个圣诞树、雪人、北极熊、铃铛还有糖果这几只我都很喜欢。来看一下实物吧。Dimo 这套呢，宝贝们可能已经看的比较多了，而且它数量比较多，不像刚刚只有6只，所以奶黄猫呢会把它们都拆开看有没有隐藏，然后会在视频的最后呢再把它们拆袋展示。来看第2个，天哪，第2个，我刚刚一开始就说我超级爱这个系列的大隐藏生日贺卡，天哪，它的卡片是金色的，哇，好激动，太圆满了，这只要立刻拆开了。当当当，这真的是太可爱了吧！它的配饰呢是这样子一对金色的雪橇，我超级爱这只，就是因为它这个设计超棒的，是做成这样子一个立体的圣诞贺卡，一打开呢就蹦出了一个小Dimo，这只的头上也都是珠光色哟，整个呢是这样子超级漂亮的渐变紫色，真的喜欢，好幸运感觉，传递这份欧气给正在观看视频的你哟。视频到这里呢，记得要提醒宝贝们一声，记得观看到视频的最后有奶黄猫为你准备的圣诞小礼物。现在来看看它替换了谁吧。第3只呢是我们的圣诞袜、雪人、猫头鹰、北极熊、送礼小鼠，这只好沉啊。我们的圣诞老人、圣诞花环，是雪狐耶，我还以为会替换掉这一只呢。圣诞树，最后一只是姜饼屋还是铃铛呢？我比较希望是铃铛。是我们的圣诞领带，那替换掉的就是这个姜饼屋哦。那这套的拆袋呢，就留在视频最后再跟奶黄猫的宝贝们一起慢慢分享喽。因为奶黄猫另外一套非常激动想分享呢，就是这个泡泡玛特10周年的一套盲盒。因为入坑之后呢，抽过了很多套盲盒，有时候呢我会问自己，我最喜欢的盲盒是哪一套呢？之前呢其实我可能没有一个答案，我可能觉得这套不错，然后那套也可以的样子。直到呢泡泡发售了这套盲盒，总共15个款没有确定的隐藏款，因为我觉得每一只都是隐藏。我现在问奶黄猫最喜欢的一套盲盒是什么，一定是这套。今天呢终于也要来分享这套了。那这一套的惊喜呢，来源于它的每一只盒内呢都可以扫码，会得到不同级别的礼物，也是很适合圣诞节分享的一套盲盒。来看看奶黄猫今天可以扫出哪些礼物。哇，这边可以看到吗？就是我本来以为它的这个封面只是纯白色，但是其实它是有这样子的印花的，这些小设计我真特别喜欢。然后意境的这套，我觉得宝贝们肯定也看得很多了。奶黄猫呢也是会把每一盒都拆开，然后扫码，然后在视频的最后呢再拆袋跟宝贝们一起分享。第一只呢抽到小夏，然后里面是蓝盒，拉布布也是蓝盒，我这个卡有点折掉，波波也是蓝色的，蓝色的好像只能兑换出提示卡或者是优惠券之类的，我希望可以看到别的颜色。哇，波王我这么喜欢碧琪是绿色哦 ，Dimo 是蓝色，潘神我平时这么爱你，你也是蓝色，我们的鱼仔也是蓝色，接到不一样颜色，蜜语娃娃是黄色哦，我超级爱的Daco也是蓝色，我们的大黑龙也是蓝色，小可爱 Yuki 也是蓝色，猫里蓝色哦，小狐狸也是蓝色，甜豆子也是蓝色，只剩最后一个了，最后一盒的巴尼也是蓝色，我这盒感觉有点凉啊。奶黄猫兑换完回来了，总共15个盒，我居然12个盒都是提示卡除了提示卡呢，蓝色还抽中了一个猫里宇航员的守护精灵，然后这个还不错，可以把幸运值提升到150，剩了一个黄色绿色就是正常操作，一个毛绒扭蛋的一个优惠券，还有一个就是徽章喽。在拆袋之前呢，跟 B 站的宝贝们说一下粉丝的福利内容吧。第一就是抽5个3连眼熟的宝贝，冲泡玛特在售的任意一房59元盲盒哟。详情呢，宝贝们可以去评论区找线索哦。那现在就是我们的拆袋时间喽。咱们的圣诞系列一定要从圣诞老人开始呀。这组Dimo圣诞老人超可爱，小一只趴在这个麋鹿上面。右边这只呢是2019的Dimo圣诞老人，但是这只的脑袋大了一点，但是左边这只呢是要比右边这只重了10多克呢。不知道这2只宝贝们更喜欢哪一只呢？第2只呢是我们的送礼小鼠，我本来会以为我不喜欢这一只的，但是其实它这个颜色呢饱和度蛮低的，而且配合它同色呢还是很可爱的。主要是这只呢整体设计非常丰富，感觉是超级值的一只送礼小鼠。第3只呢是奶黄猫非常喜欢的北极熊哟，看看它炙热的小眼神，小脚掌也好萌啊，手里抱着一只小蓝鱼，背后的企鹅小伙伴手里也抱了一只迷你小鱼呢。但是不得不说这个瑕疵还是挺多的，这个系列真的有很多雪橇元素呢。第4只呢是我很喜欢的一只圣诞树哦，不知道为什么这只的表情看起来有点小可怜呢。就是这样子对比的话，我真的挑不出来哪只我更喜欢耶。这看样子我们圣诞铃铛也是滑雪小分队中的一员呀。这一只好可爱哟，它这手足无措的小手啊，还有它向上看的眼神，感觉好像是在说我头上这大铃铛怎么这么沉呀。跟我们之前拆出这个巨大的粘贴来一个合影吧，小铃铛。就连着趴在礼物盒里的雪狐也有雪橇呢。哇，这只真的是太乖了，特别喜欢它这长长的耳朵，头顶上的小雪人也特别俏皮，后面还有它小狐狸尾巴呢。到我们圣诞花环这里，这雪橇直接长屁股上面了，不知道为什么这圣诞花环的颅顶有点低呀，感觉整只Dimo脑袋都被压扁了呢。手里抱着小松果也太可爱了吧，跟刚刚这只拉布布圣诞花环比起来，你们更喜欢哪一只呢？这又是一只热爱滑雪的Dimo但是它很与众不同哟，它的雪具都是糖果做的耶，头上呢还有很多糖果甜食，这只眼睛还是粉紫渐变的非常好看的一只糖果哦。这只猫头鹰意外的可爱
耶！他拿着小夜灯，感觉非常期盼的样子，而且还有一个礼物小配饰哦。这是踏着雪路给谁送礼物呢？一开始我觉得这个猫头鹰造型有点搞笑，但是拿到实物，我真的觉得这只蒂莫很乖很乖很乖。这只圣诞袜呢，也是一只超级乖的蒂莫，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领结，我觉得这只蒂莫有点像小女孩呢，整只都是这样小小的，非常非常萌，真的是这个系列里奶黄猫觉得非常好看，非常喜欢的一只圣诞袜了。那我们2020蒂莫圣诞系列呢，就迎来了我们最后一只哦，是这一只圆鼓鼓超级可爱的雪人，而且这个系列只有它不是金色的雪橇，是白色的，它是这样闭着眼睛超安静的一只，头上有这样子的圣诞樱桃，还有礼物盒的装饰呢。围巾这样子的动态细节真的是太好了，我觉得这只玩雪呢和这只雪人还是蛮搭的呢，真的超级喜欢蒂莫。奶黄猫10周年第一只要分享的是这个让我很意外的小虾超人，因为它的配饰真的超级丰富，每一只都是安上去的，而且小虾感觉真的是很努力又在变可爱，得到我们的喜欢，所以我们也要努力欣赏它呀。说完惊喜就来了一只失望的拉布布，这络腮胡子形象我真的是爱不起来呀，说好的拉布布是女孩子呢，为什么10周年这么重要盛典要扮成一个野人呀？不过它底下这个小木桩呢还是有很多细节的，小骷髅啊，还有10周年什么的。再来一只奶黄猫超级喜欢的小狐狸吧，这只是真的眼睛里有星星哦，小皇冠也太精致了吧，还有它小腮红真的超可爱，手里抱的这只有没有很熟悉呀？正是奶黄猫之前有抽到过的隐藏款毛绒形态小狐狸哦，真的是太可爱了吧，非常非常喜欢一只，包括它底下这个魔法垫真的是隐藏中的隐藏。那我觉得这次10周年的碧琪呢算是中规中矩的发挥吧，旁边的小银豆子特别可爱，还有一点比较值得提呢是碧琪的这个刘海是渐变的哟，身上彩绘还是很漂亮的。再来看奶黄猫非常喜欢的 IP Dimo， 其实说实话这只 Dimo 形态呢我觉得还是挺普遍的吧，就是这样子从礼盒钻出来的样子。我觉得这只比较出彩的是这2只迷你小蒂莫，它们的豆子眼真的是太可爱了，边呢还趴着一只紫色的小伙伴，所以总体来说这只蒂莫还是很可爱的。说完蒂莫这个从始至终奶黄猫都非常喜欢的 IP， 又来到了这个奶黄猫一开始没有喜欢上的，后来越来越喜欢的 IP Yuki。这次10周年呢是 Yuki 优卡同时出现哦，就看看这偏光色吧，怎么会有人不喜欢？而且它半解泡的部分竟然还有手指甲油和脚指甲油呢，小优卡也超萌的超萌的，完全没有让我失望，质感超级赞的一只 Yuki。再接着呢又是奶黄猫非常喜欢的一个 IP 潘神，潘神在我心中一直都是一个不争不抢的乖孩子。这次我们牧羊神潘神的脚呢，还有这个底部都是珠光色哟，手里举着泡我家的标志，潘神标准的星星眼，还有长长的领结。奶黄猫也就是非常中规中矩，非常符合潘神性格的一只。这次的波波Coco气球人呢，又是以这样子宇航员的一个经典形象出现的，但是这只挺意外的，非常轻。Coco呢是这样子藏在肚子里面。整只波波身上呢都是这样子小绒球，整只设计也是非常的粉嫩可爱，两边的星星细节好评哟，粉粉嫩嫩、呆呆萌萌的一只气球人。讲完粉嫩，咱们霸气的不就来了吗？这只也太有大佬的气质了吧！这只我却放在任何大酒保系列里面都是隐藏，咱们大黑金龙真的没有什么可说的了，就这2个字，霸气。之前提过海外市场人气非常高的蜜语娃娃来喽，这一次真的是整个都是小可爱的画风呢。值得一提的是，其实我一直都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娃娃叫蜜语娃娃，直到这次里面藏了个小便签，我才大概读懂了它名字的含义。10周年这只蜜语娃娃呢，也是众多款式里我最喜欢的一只蜜语娃娃形象了。咱们的小鱼有点忍不住要出场了呀，这我真的觉得它特别的逗。10周年这只呢，背后有点设计成这种半透明的感觉。有人说这只鱼真的有非常努力迎合大家的喜爱，努力让自己变得可爱，我就更加觉得它有点呆萌了。那最后呢，也是来到这个今年大火的一个 IP 小甜豆本豆，这只整个呢都是这样子的偏光设计，应该也是一个宇航员的形象，而且这只非常重工哟。小甜豆也是我非常期待的一个 IP， 不知道2021年它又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惊喜呢？来到了我这个系列里最喜欢的一只巴尼了，虽然它不是我15周年里面最喜欢的一个 IP， 但是这一只真的是太美了，太美了，而且非常重工，特别有质感。全身都是这样子的珠光色，背后一个超级大的红色蝴蝶结，手里拿着爱心权杖，裙边有个粉色小爱心呢，身上都是刻有10字的哟。这只巴尼而且是这样子的垂耳兔，真的是谁能不爱呀？讲到泡玛特，我们最先想到肯定是我们的猫里喽。这次10周年算是一个师徒联名吧，我们的碧琪小波克有出镜呢。10周年出的是这样子一个扭蛋款机器人，它另外好像还有出一款黄色的和红色的，黄色那款我是非常非常喜欢的，是机器人商店款。10周年这款手部也是可以这样子摆动的哟，整体设计我还是非常喜欢一只，我特别喜欢带有科技感的猫里。讲，没想到吧，最后一只是Daco，真的是要安利这个 IP， 安利，我太喜欢这只胖鸭子了。而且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系列可能有很多只都举着这个数字10的这个气球，但是我就觉得它钻在这个礼物盒里举着这个10超级的萌，它就是完完全全长在了我萌点上，它都没有头发，它秃秃的。但是它是怎么戴这个蝴蝶发卡的？我真的觉得它太可爱了吧。然后就是比较喜欢 Flapjacks， 还有 Daco 啊，还有 Rico 这样子，就是形象比较简单，但是又非常萌、非常可爱的形象。那最后一只呢，就是奶黄猫超级爱的小胖鸭 Daco。这个视频终于结束了，今天真的是拆了满满一桌子的可爱宝贝。那奶黄猫2020年的圣诞特辑也就此结束了哟。希望观看视频的宝贝有收获一份惊喜，收获一份快乐哟。那最后呢，还是要说一声宝贝们圣诞快乐，感谢你们喜欢奶黄包，感谢你们关注奶黄包。那我们就下个视频再一起